顺丰控股子公司顺丰同城实业港交所主板，上市或证监会核准。新浪科技讯10月14日午间消息，顺丰控股发布公告称，控股子公司顺丰同城实业于2021年10月13日收到中国证监会出具的关于核准杭州顺丰同城实业股份有限公司发行境外上市外资股及境内未上市股份到境外上市的批复，批复内容显示，核准同城实业发行不超过230、654、609股境外上市外资股，每股面值人民币1元，全部为普通股。完成本次发行后，同城实业可到香港联合交易所主板上市。此外，核准同城实业10名股东所持合计100、160、542股境内未上市股份转为境外上市股份，相关股份转换完成后，可在香港联合交易所主板上市。